新赛季的西甲联赛必定是近年来最有看点的一个赛季。我们先来看看新赛季截至目前的积分榜。巴萨依旧排在第一，排在第二位的是三强之一的马竞。这些都还符合人们的预期。不过第三名却并不是皇家马德里。欧冠卫冕冠军本赛季开局表现不佳，在昨晚击败巴拉多利德后，积分排名才回到第六名。不然他们将仅仅位列第九。在积分榜前列，我们还会发现一些不太熟悉的名字。第三位的阿拉雷斯上赛季第十四，第五位的西班牙人上赛季第十一，第七位的巴拉多利的升班马。这些上赛季发挥不佳的球队新赛季都迎来了崛起。这也导致了西甲乱象的产生。如果只是弱队崛起，自然不会把联赛搅得这么乱。强队没能及时调动好自己的竞技状态，发挥不佳也是西甲如此之乱的原因之一。回看上赛季同期的积分榜，我们不难发现西甲传统三强皇马、巴萨、马竞在新赛季的联赛统治力都有所下降，都曾有一段时间的断电，这也给了身后的球队一些机会。上赛季同期，巴萨高居联赛第一，积分达到31分。而新赛季同期巴萨的积分只有24分，目前西甲积分榜第二名马竞有20个积分，上赛季同期这个分数只能位列联赛第五。在强队统治力不再强大，弱队逐渐赶上的西甲乱世，是会有新的英雄出现，还是强队会保住自己的位置呢？